给芭蕉辛辣丝，看谁拉的整根丝又多又长，谁就可以先吃捞汁大海鲜9宫格。而且每个必须2口吃完，失败就换了来。OK， 来，一人选一根，来根最大的。那我就来根白净点的。就它了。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外面这层空心的是无法拉丝的，剩下都是可以拉丝的。我已经准备拉丝第1块了，小眼睛都看我这来。这小拉丝也太绝了吧！还没好呢，这位。还有，我这进度拖到第2块了，不管它。哥哥进度条终于动了。2人的拉丝效果都很不错哟，只不过我这都拉丝好多长条出来了，我还能继续。哥哥也跟上了，功亏一篑。哥哥本来进度就慢，这下又重来了，这拉丝太爱了。卡牙，搞了这出又白干了，看戏后断成2截，也比我哥常累。又是我赢了。今天这顿也太奢侈了吧！先来个大眼海鳌虾，我来去嘉可取虾肉，料汁不可少。都不需要第2口了。这碗1的可以，我脸大了。再来一个超大的扇贝刺身， Nice。跟果冻一样。这黄超级香。它的鲜味超级突出。我的天再来一只超大的皮虾，我已经提前把虾肉剥出来了，蘸点料汁就来了。这虾壳感觉都可以收藏了。特别完整的虾壳，下哥来个全身是红色的，也是巨无霸红魔虾。看看虾脑，哇，这也太肥了，感觉这大脑花我都得用掉1口了。这也太鲜了。虾壳都整掉，蘸点料汁就来。直接在海里追着虾吃的感觉。鱼子大海参哦，嚼着是带着 Q 弹劲的，口感脆脆的。这个吃法很爽口。丑丑的超大溪牛虾，太大了，我来这个。三文鱼便串，造型独特，看着就好吃。哦，这个做法感觉更好吃。又鲜又嫩。妈呀，这颜值也是打满分啊，赏心悦目的。超级大的大红龙，我来去虾壳哦，不得不说这头占比真大。做成捞汁生吃的感觉也不错哦。看来这头部没办法享用了。先把虾肉解决了。哥哥没发现，偷偷的塞回去放一边，回去吃。我把终极大奖搬出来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们猜看看这个巨无霸有几斤？不是，这也太突然了吧！我还没反应过来，我的虾就没了。没事，咱也不亏。哇塞！加油！好了，哎呦，不错哦。好贵啊！哎呀，我也吃不完，剩下拿回去跟我弟分享吃。要在一顿只吃缤纷酱多多炸串，而且每根炸串必须1口吃完。失败就换人来。OK， 先来一串全场最简单的金针菇。太好吃了吧！大葱鸡腿肉串。鸡腿肉嫩嫩的好吃，来个素的炸串。哇塞！香菇汉堡。炸出来吃着和肉一样香。大虾生鱼果。哦，终于有地方放它了。有没有敢吃这玩意的？琳琅满目的都挑不过来了。差点就没发现的猪脑花。第一次吃脑花炸串，哇，
极细腻的。彩椒牛肉串，准备下来吧。好吃，彩椒和牛肉都很可口。非常轻松的长青炸。这顿有荤有素有蛋白质的太赞了吧！这吓得我放回去了。还好我发现了。豆皮卷香菜真是神奇的口感。玫瑰花串串，妈呀，这些都是你做的吗？好几串都是蔬菜嘞，买这么多蔬菜会不会不新鲜啊？放心吧，作为美食博主，我可有秘密武器。这是东芝黑钻石冰箱，它采用独特的雾化保鲜技术，有效延长水果蔬菜的保鲜期。我最喜欢的是它的独立制冰盒，能够做到60分钟自动制冰，在家也可以实现冰饮自由。看着好高端啊！那可不，它的竞 A 黑玻璃面板非常有特色，8层精雕工艺，并且抗指纹、耐摩擦，适配各种家居风格呢。不错不错，魔芋玫瑰花串串，漂亮的嘞。接下去的美食越来越难选择了。这个好有难度啊！青椒塞虾滑，真是不仅外形诱人，口感也是1级好。炸香蕉，裹上了满满的芝麻。还挺好吃的。炸茄盒，厉害！外酥里嫩，可以爆汁的，每一串都选得很纠结。这也都太大串了吧！剩下的2口吃完就行啦。一下子轻松多了，赶紧把我最想吃的烤榴莲安排上，一直不敢拿。哇塞！特别的软糯。谢谢大哥，哟，太香了。yummy yummy yummy yummy。 Nice. 咸甜咸甜的，鸭皮皮蛋卷，哎呦，不错哦。外皮有点哏揪，一口一个无压力。脆脆的贡菜，太脆了。剩下5串2口也是难搞啊！苦瓜蒸蛋，哎呀，有点苦啊。不过还挺解腻的，那就多来点酱去点辅。就剩4串啦。这2个我都好想吃，可惜没了实力。培根卷金针菇，赛亚神器又来了。先来2个。这2个简直绝配，真香！哎呀，等我给它脱个器官吃着特别 Q 弹。史级难题来了，太难选了。于是库克直接帮我做选择。算了，还有1串可以吃呢。口感是哏啾啾的耶。这个好吃哦，我这个也好吃。 2个人都享受上了。